这是装饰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43首《长干行》李白注。两江行，离别，千呼万呼也，千呼论江边，龙体骤马来，要从王千岁，东抵两江的两小无嫌猜。十数位官府，就俺李三开，得投降，俺撇枪换不要回。什么西点里，万东顶一回，先准跑祖先，去向猛虎带。十六关关险，激动人面对，我不可笑，万险天相爱。人间地险劫，一夜心若太，太牵不能说。人秋风作，百步啊何点来？双虎一射万车，敢出相接相碰，左秋风安乐，左乱黑三百下，将西不加。相言不独完，别起两红纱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